当媳妇和我冷战2天后，怎么搭话都不理我。哎呀，我肚子好疼啊！还是不理我，那就别怪我了。又开始吃了，这是铁心不跟我说话，给你来个狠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万万不敢相信。有病吧？看不见别人吃东西了，一直放屁。我可能吃啥东西了？你吃吧，你不用管我，我这也吃不了凉的，肚子有点不带劲儿。吃，那我还怎么吃得下去啊？一直在旁边噼里啪啦噼里啪啦，我又不是故意的呀，你吃吧。我告诉你离我远点啊！你吃吧，我憋了点儿。恶心人，我吃不下去了，知道吗？这不吃的挺香吗？给你来个连环计。天哪，不是你吃啥玩意儿了？不好意思啊，我说没有夹住啊。你是屁精转世吧？啊，一天天就知道拉屎放屁。我肚子有点不得劲儿，我可能是吃凉的吃多了。那你肚子不舒服，你出去放，你能滚出去放，能不能滚出去啊？你凭什么叫我滚出去？你怎么不滚出去呀？我不滚。行，我滚行了吗？滚吧！吃个东西也能亏你这么个玩意儿，恶心！你给我等着！我他妈来了！你又过来干嘛？这个屋空气好，那个屋熏透了。你是个屁精吧？离远点啊！你吃吧，我不放了。你能不能出去呀？出去！我真不放了，你赶紧吃吧。哦，让你吃你还真吃，给你来个连汤带水。哎呦我的妈！再见我的爱，再见我的故乡，我的。你是不是拉裤兜子了啊？我以为是个霹雳如啊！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。厕所呢啊！好娘哎！快点媳妇儿，我不该兜了，你给我拿点真的，快点等着！啊，快点啊！等会一摸他一手黄豆酱。快点，给你吃！谢谢啊，媳妇儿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对不起啊。不敢相信。